победа будет за нами. American president, Mr. Donald Trump, China. 到今天这个是个广告视频，虽然是个广告视频，它是非常有价值。我将在这个视频中跟大家分享啊，现在科学界给出了一些非常实际、马上就能用的如何活得更久和。如何活得更好？首先呢，要提的就是长生不老这四个字。如何长生不老？中国漫长的历史上，这些帝王将相到了高位，不约而同的都会追求我如何才能长生不老。从徐福东渡也好，嘉靖不理朝政，痴迷灵丹妙药，再到后面的慈禧太后，按照中国人朴素的历史的经验主义的角度来看，我们似乎总结出一套如何可以长寿，甚至长生不老的标准。那西方的这些人又是如何追求长生不老的呢？我们在电视上面啊，在各个媒体上面可能会看到啊，这吃了这个延年益寿，或者说有一些和玄学和骗术夹杂在一起欺骗大众情感和金钱的这些广告，我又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啊！我这斗争了一个月，叫养不完的生，上不完的火，去不完的湿，补不完的气，但结果似乎还是啊，因人而异，不能够放在一个量化的标准上面，标准化并且普世化。那么假如在西方量化科学的体系下面，他们又会给出什么答案呢？长生不老加科学技术有没有搞头？其实是有的。那么首先呢，要从这个说起，这是 WHO 啊，国际卫生组织官方出具的现代人2019年的最大死因，除了心血管疾病之外，就是癌症，癌症下面的就是阿兹海默啊，我们这边也叫老年痴呆。其实老年痴呆这个有点歧视性，要区分出来痴呆有多种，是不是还可以往下细分？学界是有争论的。表面上的症状一样，病因不一定一样。你这都是呼吸道感染，你是普通感冒呢，你还是流感呢，你是 SARS 呢，你还是新冠，是吧？你要分清楚啊。目前还是不太清楚了，但是我们可以确切的看到，现在现代人面临的健康威胁主要是这三种。但是事实上，是不是这表象的三种令人致死的病因是阻碍我们活得更久的主要原因呢？举个例子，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假如之前没有压这么多的稻草，你上来那一根稻草能压死骆驼吗？不能。所以说在科学家把精力都放在哎呦怎么让这最后一根稻草压不死这个骆驼上，我们为什么没有把精力放在哎之前压这么多稻草能不能让它不压这些稻草，是一个新的思路。那么这个就不得不提到澳大利亚的一个科学家，现在哈佛大学研究复生生物技术的，叫 David Sinclair。 他们这个组呢2019年发了篇文章，他已经做这个做了很久了，就他提出一个观点，认为衰老不是自然现象，而是一个疾病，人是可以长生不老的。这个听起来很玄学，但是他一直以来都照这个研究框架去做研究。他举的一个例子是，我们普遍认为随着人的衰老，人体的机能是会退化的。那退化的这部分机能到底是被舍弃了呢，也就是被消除了呢，还是被隐藏起来？换言之，他们是否还有可能重新被动用？那中国人的词语叫返老还童嘛，年轻时候的活力生命力它是以一种某种方式可以转换回来的。 Sinclair 呢就认为啊，人体的这部分生命力活力机能是可以逆转回去的，或者说可以极大程度的延长人体在轻壮年乃至老年整个持续的时间，综合的提升人体的整体寿命。他提出这个假说呢，自己做的实验就是这个实验。他去给老年老鼠的视神经啊做了个研究，这老年老鼠呢都有青光眼。青光眼作为一个疾病，对于老年人高发来说，它基本上还是属于器质性病变，不是很好医治。我们现在对青光眼所知的就是这个病没法根治，眼压过高是在导致它的一个重要因素。我们怎么样只能缓解，或者药物控制，雷射激光或者手术也只能延缓症状，并不能解决为什么这个病成病的成因。那么他加入了复生基因之后呢，明显改善了老年老鼠它的视神经的情况。如果放在人身上的话，有可能让得了青光眼的患者重见光明，甚至如果放在正常人的身上的话，我现在近视眼，哎，我不用动手术了，他给我搞这个复生基因，哎，我的眼的视力重新回来了，这个都是非常有可能的。但是在广义上，他所提出的整一个研究架构，他的一个方法论初心，就是人体的各种器官也好，组织也好，退化是可逆的，生命力活力不是失去了，只是退化了，这个非常的重要。他提出的第二个基于器质性病变可逆观点，最重要的也就是活不久是个病，这是一个态度问题。我们大家想到寿命好像都是啊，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对吧？但是当他讲出啊，你活不久是你的问题，它是个疾病的时候，带来的一连串我为什么不能活得久类似这样的问题，就会引发我们更多的思考。那么他的这一系列研究呢，其实是有别的科学研究也可以证实的，比方说饮食养生。饮食养生这个东西呢，被很多的卖保健品呢吹得很邪乎，但是它的的确确是有科研依据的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是 Sinclair 教授本人，他提倡这种思想，他又写出什么东西，当然要以自己为例子告诉全世界，你们看啊，我这一套对我真的行得通，我真的活得久。这是他1991年和奶奶在一起的照片，他现在52岁。底下这张呢是他今年的照片，大家可以对比一下，
这是30年前的他，这是现在的他。那么他实行了最简单最实用的一个方法，大家马上就能做的，热量控制。90年代开始呢，美国的大学就开始拿76只恒河猴，因为他们的基因93%跟人类相像啊，到底热量控制是否能让这些恒河猴活得更久，最终希望能够研究出到底是否实际上能让人类也活得更久。大家可以想想啊，为了类比嘛，恒河猴的寿命是很长的，大概30-40年这个样，所以养了20年，在2009年才发了篇文章，这些猴子相当于是养了一辈子。这个科研数据是非常可信的。最直接的对比是这个，在平均年龄27.6岁的时候，就养了27年，大家可以看这两只猴子 ，A 和 B 是一只猴子 ，C 和 D 是一只猴子。你们觉得哪只猴子是要吃多少有多少？哪只猴子是热量控制不让你吃饱？他们是同样年龄的猴子啊。答案是 A、B 这只，明显啊，它的肌肉什么东西都已经萎缩，毛都退的差不多了，脸上根本就看不出什么活力的这只猴子是给多少吃多少。C、D 也就是节食组的这只，依然处于一个看起来非常健康，甚至看不出是27岁的猴子，它要比普通的该年龄的野生猴子或者人工饲养的猴子科学实际年龄还要年轻。这个呢是他们做的一个曲线，明显 control 你要吃多少给多少了， DR 也就是热量控制寿命啊，比这个 control 的要高不少。他们给出的结论是，患病风险假如热量控制的话少了2倍，死亡风险降低了3倍。不要吃得饱，但是不要吃得饱的另外一边呢，就是有非常多人啊，就是我要减肥啊或者怎么样不吃，或者是催吐啊什么厌食啊，导致你这个营养不良，这是另外一个极端。这特别是在极端素食群体里面非常多，蛋白质有一种生理上的厌恶导致营养不良，那营养不良比一天到晚吃得很饱的人，那肯定你这个健康状态还要差不多了，所以说这是两个极端啊。但是适当的减少热量的摄入是人能长寿的一个实用方法。当然了，采取热量控制的方法呢，这个有很多，我不给大家推荐，因为每个人情况不一样嘛。最希望呢，大家还是遵医嘱，特别是中年人和老年朋友啊，你们可能已经有一些，或者说年轻人本来昼夜作息不规律的人啊，胡吃海喝，你一下子就开始，哎，我一天一节食对我好，啪一下明天不吃了，非常要不得。所以我不给任何计划，就是各位要跟医生讨论这个东西好吗？一定要跟医生聊，专业的东西交给专业的人，不要自己瞎搞。第二个问题随之而来了，如果少吃能让人活得久，到底是为什么活得久呢？那这个可能跟生物有关，跟线粒体有关，大家这个往下讲听不懂了。那讲白一点，挑其中一个比较狭窄的大家都能听懂的方面，就是你少吃对你的脑子好，你的大脑并不是只对大脑影响认知，人聪明或者什么东西，你大脑对整个人生理的调节都是巨大的。你像假如攻击人的脑干，为什么格斗比赛都不能击打后脑，击打后脑直接什么延髓脑干，人呼吸都不能呼吸了，你为什么呼吸的时候你不用告诉，哎，你呼吸啊，你别就睡着睡着睡着把自己憋死了。人是不可以在不介入外力的情况下靠憋气把自己憋死，我就把我自己憋死，是做不到的。那么少吃能减少对大脑的损伤，这个又有什么科研依据呢？也是之前发在这个神经再生科学 Nature 子刊上面，这研究了少吃以及别的还有多种多样的，说好好睡觉啊，这多运动啊之类，都对大脑的健康有非常重要的影响。这首先就有两件事，第一件事，哦，我们知道好好吃饭好好睡觉对大脑有好处，不但对大脑自己好，对全身器官的调节作用也都好了，实际上对整个身体都好。简单说一句话，就是大脑好才是真的好。那么这张图里面呢，非常明显，红线就是啊，外部各种因素，人家胡吃海喝，就不好好睡觉，导致呢影响你认知能力的各种风险，认知能力降低这个程度就非常非常高。往下呢，蓝色的是稍微好一点，正常呢是灰色的这条线。他当初没有提出这个疑问，因为这张文章是2009年发的，当时还没有做到现在这种研究啊，这些复生基因什么东西，可不可以画一条比这个正常衰老线还要低的线呢？其实是可能。我们可以看一下2018年第4次中国口腔健康的报告啊，35到44岁恒牙换取率是89%，55到64已经到95.6%了。那么都掉过牙对吧？都换过牙。如果是恒牙的话，这辈子估计也就这一副了。而且恒牙取均35岁组已经是4.54啊，住到根的要25%，这是根管治疗后面什么东西？大家就是从一个功利的角度上讲，根管治疗有多疼有多花钱。那如果你们真的去看过牙医的话，如果是觉得我就是啊害怕。牙医我越是不去看的话，真的这个东西是避不过去的，我只能这么说。这期视频是萌牙家赞助的啊，还是要说他们这个很好的牙刷。之前有观众在问，我拿手动牙刷也就10-20块，我干嘛买个电动的，买这么贵，清洁的效率是完全不同的。大家不要认为刷牙的时候啊，你就这么刷刷刷，用手动的方式，你看手动上它这个刷毛震动的频率是完全没有办法比的。所以说它不但清洁的效率要比手动的高，而且它清洁的效果也要比手动牙刷来得好。当然了，仅仅在牙刷跟牙刷之间比，
那么另外一个他们的产品就冲牙器，冲牙器呢其实就是啊，把牙缝里面牙刷刷不到的地方，特别有人喜欢用牙签，牙签对牙齿的软体伤害是比较大的，要机械损伤。那么另外一方面，这个冲牙器呢，它上头的头是可以360度旋转的，这个这方面，比方说你含着的话，你假如换一个方向，你就可以然后换一个牙齿的牙缝一个个冲过来，这个其实很好理解，大家平常食物假如不放冰箱的话，坏起来是很快的，口腔作为一个恒温有这么多病菌而且湿润的条件，各位觉得不注重口腔健康就让这些食物的残渣在自己的牙缝里面发酵是个什么情况？有句话叫牙疼不是病，疼起来真要命。但结果就是我们看一下，专门科学家做了研究，牙齿脱落的患者群体，他们无症状脑梗死和中风的概率会比脱落的少的，也不是有脱落几个嘛，也前面那个0到5个有可能是智齿啊，但是后面那些呢就是对比比较明显，所以在这里呢要推荐各位注重自己牙齿健康，蒙牙家的牙刷啊，他们这个刷毛呢是美国杜邦公司的啊，质量非常好，然后磨圆率比较高，另外还有一个方便携带的冲牙器，两个的电池电量都是非常的大，冲一次电可以用非常久啊，挺优秀的产品。另外一方面，什么东西要少吃，这篇文章就讲了，假如你吃饱了或者吃得过饱吃撑了，将会导致你平常你身体里线粒体这个能量通过各种方式神经传递，甚至到脑中的时候过度接受神经递质，你吃多了嘛，能量过剩，是不是你的能量负荷会传导到你身体里每一个细胞去啊？人家本来不是按照你这个工作标准设计的，你人加班会累，细胞加班不会累吗？也会累。那么细胞加班会累会怎么样呢？就会减少你神经接受神经递质这个突触的敏感性，它的塑性就减少，相当于心脑血管疾病，现在是人类第一杀手的疾病嘛。它为什么就是动脉粥样硬化，什么失去弹性，为什么失去弹性呢？你平常胡吃海塞太多了嘛。那一样的，平常吃饱或者吃太饱，即便你吃的不是高脂类型，过度能量摄入也会让你神经突触的敏感性降低，这是其一。第二，对线粒体的伤害，它过量接受能量之后会产生非常多的自由基，自由基呢会攻击你身体的器官和组织，在一个正常的范围内，人是可以靠自我的复原能力把它给搞回来的。但是如果是人过了，比方说对脑神经来说，35岁之后，人的大脑基本上就是开始走下坡路了。那么走下坡路这段时间，假如你又是胡吃海塞的话，那么对大脑造成的影响就是非常严重而且不可逆的，特别是对大脑的灰质，灰质减少就会造成比方说这个老年痴呆这类的东西就来了。那么另一个方面，有什么方法我要维系我自己大脑的认知能力呢？用锻炼的方式是有的。那比如说，哎，我这多做益智游戏行不行啊？并不行。这正确的方式是，你要做你不熟悉的东西，你要跳出你的舒适圈去做一些没接触过的，调动你大脑平时不常用的那些功能，就是你每天这坐着不动说，我得出去运动了，把不用的东西开始用了，叫用进废退嘛。学习我们说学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活着何尝不是呢？活也如逆水行舟，不动则退，大脑也是一样，你必须要一直尝试，哎，这东西我不懂的，哎，我想想这个东西，我去做做这个东西，你的认知能力就能得到良好的保存，将会显著降低你老的时候得什么老年痴呆类似这种疾病。事实上老年痴呆成病的原因非常多，有人说是蛋白质折叠错了，有人说是炎症引起，各说各话，又说什么灰质白质减少啊，就是各执一词。最简单的是，如果能够切实实行我跟大家说的这些方法的话，我们大家可以想想我国那些两院院士，虽然很多身体非常好，而且老的时候精神非常好，思维能力反应什么东西看起来跟年轻人没两样啊，常动脑他的脑子就一直好。另外一个就是对于大脑在饮食上面的保护到底是否跟人种有关，一样是美国在1996年的时候和日本一起做了一个实验，那对比了一下日本本地人、美国本地人和日本裔美国人，也就移民到美国之后吃美国食物的那些人，他们的大脑情况到底是有什么不一样。到了美国之后开始吃美国什么、炸鸡牛排这些的日本人呢，他们逐渐的大脑衰退的情况跟美国人变得是一样，跟日本人不一样。那也就日本人在日本的饮食让他们得老年痴呆的这个可能性要比美国降低了非常多，这个也就告诉我们保护自己大脑的健康，管住自己的嘴。另外一个非常实用的呢就是睡觉啊，一直以来我们都知道啊，睡好对于一个人的精神状态还有包括这个人能够活得久都是非常重要的。但是为什么重要呢？因为人类对于大脑的理解非常浅薄，还是得靠科研突破。那么去年发篇文章是波士顿大学发的，13位患者的大脑在他清醒和睡眠时候的脑电波的核磁共振读，来试图研究脑脊液它从侧脑室和第三第四脑室开始分泌，最后再到蛛网膜绒毛被吸收。那在这个过程中呢，它给大脑带来了非常多的营养，同时又带走了大脑代谢的垃圾。
人的大脑对身体重量比例来说是非常非常巨大的，所有动物能算上人类的大脑比重是数一数二。由于人类大脑这么大，它每天工作所产生的负荷，特别是我们生活在现代人类社会中，每天都要用脑，你别管你到底是创造性思维还是机械性思维，每天维持，大家可以想想，就别的动物哪个动物，你这是每个手指哪个关节都能动啊，这都是大脑在发挥作用，对吧？那么大脑发挥作用，它是不是废物也就多啊？你有没有给你大脑足够的时间来清理这些废物呢？事实上呢，科学研究也证明啊，就我这边就不展开了，不是说你不规律的睡眠，只要睡眠的时间一样，对大脑的清理就是一样的。那么他们呢就做了这个实验啊，大家不要看这个风啊乱七八糟，事实上只要看 A 图和 B 图就可以了。 A 图是志愿者在清醒的时候做了大脑的血氧啊，这个图两根线呢看起来是没什么震动。 B 图是患者在睡眠的时候做的，这一个写了 gray matter 大脑灰质的，是说是大脑里面的血流量，另外一个 CSF 就是脑脊液的意思。我们可以发现啊，只要这个灰质的风一起来，脑脊液的风就降低了，只要灰质的风一降低，脑脊液的这个风又上来了，意味着在脑血容量减少的时候，脑脊液才进去开始它的清扫工作。那么如果一个人不是完整的规律的睡眠的话，会影响他整一个这样自然的生物钟所调节的，不是由你自己主观调节的啊。你像这样，我现在啊命令大脑，你这个脑脊液开始分泌了，你行吗？你肯定不行，你分泌了你也不知道，这玩意又没感觉了，这都是由大脑生物钟调控的。讲到这个，大家可以问问你有没有良好的长期的给自己的大脑稳定的时间啊，每天固定这个时间好好的洗一洗澡呢？如果没有的话，造成的影响你觉得呢？同时啊，睡眠影响呢远不仅仅是大脑，说了嘛，影响大脑就是影响全身，睡眠本身也是影响全身的，因为你在休息的时候你浑身上下都在休息，影响全身上下，不光是大脑，神经元活动、肌肉的调节、整个新陈代谢，包括脑脊容量的大小。有的人因为长期不规律的睡眠也好，这长期慢性病、脂肪摄入过多，特别还是反式脂肪，反式脂肪对人类是非常有害的，这个应该很多普通自媒体都已经讲过了，这心脑血管疾病风险这类东西，就是我们平常见到最多反式脂肪酸含量最高的就是奶茶，喝奶茶，特别还是长期喝奶茶，你真的是，你的大脑如果能说话，它估计得骂死你啊，大家就是这个程度。那么科学家就发现，良好脑脊液的清除跟神经元活动、血管的弹性跟血氧量，这大脑缺氧的话你不是人就笨吗，还包括神经元互相之间的接触，你的认知能力有多敏锐。有的人就老的时候反应慢，如果是极端情况，就像 ALS 患者一样，他明明是意识是好的，像霍金一样，我只有半个眼皮能动，为什么他有思维不能传递给我的手，不能传递给我的脚，有什么用啊？把这些总结一下，各位可以发现，事实上呢，追求长生不老的方法其实是有的，就 Sinclair 教授呢，他其实是遵循了我说的这所有的实际方法，而且他还有自己独特的非常多，他还吃很多东西啊。那么由于因人而异，我这里是完全不给大家推荐，即便是有很多临床已经证实完全没有什么副作用的东西，我也是不给大家推荐的，有兴趣自己可以去找，打个 OTC 大家就觉得啊，他说他是他就是，里面到底有多少有效成分，像很多我不点名字啊，某些品牌里面卖那种什么哎呀这个维生素 C 片，其实个药店买那种2块钱一罐没差别，他一罐要卖200多块，除了卖什么橘子味、草莓味，里面全是加什么人工色素、香精之外，都加的是个糖，没有意义。一定要再三强调，我视频里所有提到的一切东西，除了好好睡觉、好好吃饭之外，别的建议都要遵医嘱，特别是节食。总结一下呢，给大家讲讲啊，有下面几点啊：第一，少吃肥肉，多吃瘦肉；第二，什么都要吃，不要挑食；第三，天天要吃点蔬菜水果。这个非常重要，有的人只吃肉，那个也不行，就像蒙古人他们也吃奶酪，也是发酵食品，爱斯基摩人生吃动物内脏，动物内脏里面还有很多维生素的。不要少睡觉，不要不规律睡觉，两个都非常重要，不要吃饱，也不要不规律进食，另外维持足够的运动量，还有开心，最后一个，活不久是个病。那么最后呢，就 Sinclair 教授他自己为例子做出的结果是，他去做了血液检测，医生跟他说，他虽然现在52岁，事实上他的按照根据血液检测得出来的，应该现在同比的年龄是30岁左右，这个效果就非常明显。他自己对外宣称了说，依照我这套养生方法，起码你能多活30%。但事实上，各位，假如啊，我们就自己看看提出这些要求，你如果真的都能做到的话，你活不久那是真的有问题。至于活多久呢，因人而异。但同时呢，我们也发现，我提出这些很多的要求啊，不管是少吃肥、多吃瘦，还是什么都要吃，都少不了一个吃字。那么少不了一个吃字，相应的问题就来了。假如你要多活30%的话，你不想嘴里没牙活，对吧？
而且你是掉牙已经掉了这么多颗了，你剩下的牙会好吗？牙周炎是一个非常普遍的情况。中国现在成人每天两次刷牙率仅为 36.1%， 而且不算你刷牙刷的好不好，你要是不是正确的刷牙方式的话，你刷了跟没刷一样，是吧？刷一个牙一般有五个面，各位可以想想，想想自己的牙齿啊，前面、后面、左边、右边和底下啊，咬合面，五面，你刷牙的时候刷到了吗？牙缝中间你拿牙刷能刷得到吗？事实上你还要用的牙线，对吧？那么这里呢就是今天的赞助商萌牙家他们的这个牙刷，我自己用了很久了，我是挺喜欢这个牙刷，我觉得质量没问题，而且呢它有非常多的档位啊，档位不一样呢震动的效果不一样，而且是有非常非常大的电池啊，这个电池可以让你不充电的情况下用非常非常多天，所以也是我非常喜欢它的一个原因。买来的时候呢还附赠了三个这样的刷头啊，底下的这个电机呢说如果是质量原因啊可以包换啊，两年包换是非常好的一个质量承诺。萌牙家的这个牙刷啊，我用了很久了。这个冲牙器有几种，可以是那种带很大水箱的，也可以是这种带便携的，它一样是有很大的一个电池。我感觉他家卖什么东西电池都很大啊。这样上面呢也有这样的一个冲头，它有几种冲头可以按自己的需求换。那么使用的时候呢，就是里面放了水，然后打开之后对着自己的牙缝啊这样呲。一般情况下这种便携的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即使去工作你可以带在身边，吃完了什么东西漱口之后拿这个滋一下。牙线这个东西基本上建议是每天用一次，非常非常方便，对牙齿健康是有非常大的好处。这两样东西呢会在视频底下的评论区他们给了优惠码啊，有需求的各位呢可以去买，质量是很过硬的，效果是很好的，我个人很喜欢，而且呢带优惠码挺好的产品。那事实上就一天啊，维护自己的口腔健康应该是除了刷牙之外尽可能吃完东西要漱口啊，如果有可能的话拿类似这种水牙线去滋一下牙，把牙缝里面残留的食物残渣啊冲出来。那么每天呢刷牙最好是两次，早晚一次，早上其实最好是吃完早饭再刷牙，不太现实的吧，大家要上班的，所以说你之前刷也可以，主要是清理啊你牙齿上的牙菌斑。假如你现在啊舔一下你这个牙齿表面不是特别的光滑，然后你拿手指这样蹭一下没有声音，不会发出滋咕滋咕的声音，哎，那说明表面是有牙菌斑了。等你晚上好好刷了牙，你再拿手指这样一蹭，滋咕滋咕的声音，那就刷干净了。大家就知道牙齿的表面有多少你看不见的残留这些东西在危害你的牙齿了。那除了要好好刷牙之外，还要使用这个水牙线，还要使用正儿八经的牙线啊，这样去左右清理你的牙缝。最后还最好要使用漱口水。如果你的牙齿脱矿，你可以咨询医生是否要使用含氟漱口水。这样综合起来呢，各位就可以不但活得更久，而且你的生活质量非常高，有一口好牙，吃嘛嘛香了。